那么还来关注到的就是俄罗斯结束了红场大阅兵的几个小时，再度轰炸乌克兰黑海沿岸的港都奥德萨，同时发布了这个三枚的巡弋飞弹。在这场的空袭行动当中，有两人受伤。我们带你来看当时的影像，街头就像废墟一样，建筑物被轰炸之后钢筋外露，满地都是受损的瓦砾碎片。那么这次呢，俄军瞄准的就是乌克兰的奥德萨，包括了工业区、住宅区都有这样的一个遭到破坏的情形。目击民众说，当时看到一座大型的购物中心陷入火海。那么据了解，现在至少回报的有五栋建筑物严重受损。同一天，欧洲理事会的主席米歇尔正好访问奥德萨，不巧遇上了袭击，所以一行人紧急的躲避空袭。其实过去几天以来，俄罗斯加大对于奥德萨的攻势，不光是星期一，其实在星期天这一天也连续发射了十枚的巡弋飞弹，预计宵禁令将会实施到当地时间周二清晨五点。掌握全球情势，国际新闻全新选择 YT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欢迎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